各位老师好，我叫张志敏，来自上海，带来《你是我的眼》。你是我的眼，带我领略四季的变化。你是我的眼，带我穿越拥挤的人潮。你是我的眼，带我阅读浩瀚的书海。因为你是我的眼，让我看见这世界就在我眼前。我觉得还是刚才你坐在下面听，应该听到我跟之前的选手说，唱歌的好坏不在于他的声音的高低，你唱的高但是你没有感情，这首歌是一首很有感情甚至能唱到人流泪的歌，但是你一上来就开始飙高音，完全是在这个高度却没有感动到我们，我觉得还是很遗憾。对，谢谢你。我觉得唱歌一定要有感情。对，就像刚才那位骑着摩托车唱的歌那位朋友，虽然没有什么技巧，但是他真的是在用自己的心唱歌啊。对，